行励志专业音乐评论节目。你是一个奇葩来的，我正在努力成为一名音乐人。不看样子，只听声音。你到我队上来，我保证让你跟刘欢一样。那英、刘欢、庾澄庆、杨坤，传达音乐正能量，发掘乐坛新声音。中国好声音9月30日星空卫视。梦想绚烂绽放，奇迹即将发生。The Voice 席卷全世界的热浪已经来到中国，登陆浙江卫视。那英、刘欢、庾澄庆、杨坤化身乐坛导师，寻找中国最好的声音，创造你的未来。加多宝凉茶《中国好声音》大型励志音乐评论节目，浙江卫视7月13日起，每周5晚9点档震撼播出。中国好声音由凉茶领导者加多宝冠名播出。灿星娱乐春节独家贺映，披露从未曝光片段。我也试试光脚唱一下。周末全程直击 I see you， 独家解密。我叫王宇、黄勇、李建辉、邓川。周末吴妍瑞、冯宇、海星、李唐亮、全振东、雨曼。2012年9月21日，中国好声音澳门演唱会将于澳门威尼斯人金光综艺馆精彩现演。精彩汇聚澳门